哇，佩奇，你怎么跑到上面去了呀？不怕摔着吗？快下来，快下来，太危险了！我妈妈给我买了好多糖果，我高兴都要起飞了。妈妈给你买了好多糖果，那你让姐姐吃吗？那不行，都是我最喜欢吃的，除非你给我点小爱心吧。给，送你个小爱心。不行不行，姐姐，你得拿好多小爱心给我换哦。那我没有那么多小爱心怎么办呀？你忘了吗，姐姐？屏幕前的小朋友也可以给你点爱心呀。屏幕前的小公主们可以帮姐姐搓一下小爱心吗？把这边的小爱心全都戳起来哦。还是小朋友们的力量大耶，全都点亮了。好了，现在全都点亮了，你可以让姐姐吃了吗？那我下来啊，姐姐。居然是一个奇趣蛋耶！我们把它打开。我看看佩奇里边有，我看看佩奇豆里边都有什么好吃的。还有玩具，是一个口哨糖。这个是个罗汉果糖，还是个胖大海口味的。这里面还有个小贴画。小朋友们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我们先打开这个绿色的。哇，里边是一个蓝色的奥特曼耶！里边是一个巧克力。先打开这个粉色的。超级奶酪棒，来这黄色，这小蛋仔，里边是一个黄色棒棒糖。小朋友猜这里面是什么呀？能猜到吗？是一个绿色的奇趣蛋，那个小粘画，还有一个指甲小盆器，一个罗汉果糖果。最后看看猜这里面是什么？哇，蜡笔，铅笔糖。没错哦，好好吃啊！小朋友们，今天姐姐挑战3秒吃这个琥珀糖，好不好？以这个哨子为准。姐姐用了几秒？小朋友们数出来吗？